公元2008年5月12日14:28，四川汶川等地发生8级大地震。此时正是学生们上课时间，校舍突然倒塌，淹没了朗朗的读书声，无情地吞噬了孩子们幼小的生命。然而，即使在死神的阴影下，也有一些孩子死里逃生，甚至挽救了许多同伴的生命。是什么样的力量支持着他们？是什么样的力量呼唤起他们顽强的生命力？一壶一席谈特别节目，他们为何让我们如此感动？全球的华人您好，欢迎收看一壶一席谈。每一次当我走到这个摄影棚的时候，在过去的2年当中，我在这边所听到的往往是大声的、喧嚣的、争辩的、思想火花的交集。但是今天此时此刻呢，我们知道在过去的这个几个礼拜当中，我们全球的华人经历了一次大变动，我们经历到了四川的大地震。在今天的现场当中，我想不是做节目，也不扮演一个主持人的角色，我们今天在这边跟全球华人一块情感上的连接，这是一个平台。我们邀请到了所有来自第一线的救援人员，还有在灾区幸存的民众，还有一些抢救朋友、同学、学生的一些真心英雄来到了我们现场。在接下来的这一个小时当中，我们只想去分享一种情感，凝聚华人的情感。我们也在找寻一种力量，让我们正面的力量，让我们面对未来的力量。今天首先我想要以最热烈的掌声迎接一个从第一线青川的救人的、救了好多同学的小英雄来到现场，他就是畅畅，欢迎畅畅。畅畅你好。好，坐着，你坐，你坐。我是谁你知道吗？我是老虎叔叔。你怕不怕老虎？不怕。你不怕老虎啊？为什么不怕老虎？你只要不去惹老虎，老虎就不会咬我。哦，你不去惹老虎，老虎就不会咬你。那你怕地震吗？怕。那我们就尽量就先不去想那些画面，我们先谈一些开心的事情。今天是你第一次，生平第一次上电视，对不对？第一次上电视，还有哪些第一次？今天有哪些第一次？坐飞机。第一次坐飞机，从哪里坐到这里来？从成都坐到北京。有几个小时，你知道吗？不知道。但是你知道吗？你第一次来到北京，第一次来这边这个电视台，大家都称你是真心小英雄。你知道你救了多少人吗？知道。多少人？36人。36个人。当时的时候你是怎么救他们的？你这样现在来说的时候会不会影响你？还是你说起来会说出来会好一点？不会影响我。不会影响你心情哦。那你说说当时情况好吧，怎么救他们出来的？地震的时候我叫他们快跑，他们就跟着我跑的，我跑出来已经地震越来越大，我就把刘振杰抱着，刘振把四伯的一个抱着，我们三个就没有跑起来，我们班上的唐金福一个人就跑起来了，然后房子全部倒塌了，我就老师说同学们快往这里跑，我们就跑过去，我们跑，有我们的家长，有些家长来接他们，有些家长受了重伤，还有的同学已经死了。我知道我妈妈已经死了，然后我的一个亲戚把我送到我奶奶那里，我爸爸就以为我阴埋在了土里，他就北拆县城去找我们，他没找到就回来，结果看见我了，然后他把我转移到绵阳。哦，你转移到绵阳。我听说你有写日记是不是？你有写日记，日记在哪里？通常别人说日记哈，日记是给自己看的，可是你愿意把你的心情跟大家分享吗？现在
你日记是什么时候开始记的？16号。爸爸帮忙。16号。16号时候。对。你跟他。16号。5月12号。5月12号，星期一，天气晴。2008年5月12日，我和同学们在教室里看电视，突然发生地震。我说快跑，同学们。同学们就跟在我后面，我们跑出教室，地震越来越大，我们相互抱着，有的同学抛在空中，有的同学被土埋在教室门口，还有的同学已经死了。终于地震过去了，老师都受了重伤，在老师和好心人的帮助之下，小朋友们穿过许多的沟坎，从绝崖上爬上任家坪、北一中。后来我听说妈妈、爷爷、婆婆、小姨、哥哥、姐姐都埋在了土里，我心里非常难过。求求你们救救妈妈，救救我失去的亲人，现在我的家也没了，念书也没法去了，求求你们救救我们。有小学的同学，我好朋友也埋在土里。最后我们感谢温总理关心北川的农民，感谢解放军叔叔、志愿者叔叔阿姨，感谢关心和救助北川农民的好心人，北川永远记得你们。北川羌族自治县曲山小学2年级3班刘畅，你知道大家也有很多人都记得你的，一定都记得你的。很抱歉啊，刘先生在这个场合来跟您再分享这个。我想我相信刚刚看到这个部分来讲，当事人一定是相当难受的。你这几天是靠什么样的力量来支撑？我最大的看是不幸中的万幸的是我的儿子刘畅能够幸运的出来活下来了。我这就是我支撑我的力量。因为我在地震发生了12号下午我就回白川了。当时我寻找了很多人，因为当时已经7点多钟了。当时我四处寻找，问了许多人，都说他们的位置是最危险的小学，爬下楼来以后已经夷为平地，不可能生还了。但我不相信，我第二天早上5点钟到现场北川县曲山小学去寻找他们，在废墟里面找了无数遍都没有他们的身影。最后我们在废墟上还救出了一位六岁的小女孩，她的脚被压在了大石块下面，我们奋力把她救出来。还跟了一些伤员他们很干渴了一整夜，我们跟他喂了些矿泉水，最后我们带领解放军撤出那个地方，把伤员带走了。最后我很失望的回家了。最后回到老家任家坪的家中，发现他还幸存的活到了，我很欣慰了。所以我再虽然失去了爱人，虽然失去了我的岳父岳母还有姨妹还有这些侄儿侄女，但我的心永远都要坚强下来，挺过来，把孩子抚养成人，让他永远做一个真正的中国人。熬去看比赛吗？他比较腼腆，你比较大方啊。失去亲人的痛苦，我觉得我比大家理解的都更深。北京跟来自青川的友谊，从你们两个开始做起，好吗？好，我想在这个时刻，我们现场还有两位嘉宾。这两位嘉宾，我想先